下面一个问题，小学阶段有哪些女校可以推荐？其实这个问的就很专业了，因为在英国，在小学阶段相对而言，女校的数量是比较少的，特别是 boarding school。那走读学校在伦敦比较有名的女校，那就是屈指可数。但是 boarding school 里面有三所是不得不提的，举例 Goldstone、Badminton Junior 和 Hanford。但是这三所学校呢，适合的人群都不太一样。举例 ，Hanford 其实是一个寄宿生比例非常非常高的，几乎所有的小朋友都寄宿的一个小学，而且它也非常的华德福。不知道这个可以看我们往期的一期视频去介绍这个 Hanford 这个学校的，所以它更加的贴近自然，更加的野性，每个小朋友有自己的一块 garden， 然后有自己的一个花园，每个小朋友有自己的一块地，每个小朋友有自己的一个宠物。而且在这个学校，很多小朋友会把自己的马带过去，他们有学校是有自己的这个马场和马厩的。Hanford 它非常的自然，我第一次去访校的时候给我的感受就是，这个学校里面为什么每个学生手里面都捧着本书，为什么没人看电视打游戏，后来发现没有网，而且这个学校也非常的远离电子产品，很多小朋友他们就活动是爬树，他们的活动是荡秋千，所以比较多的妈妈可能会比较喜欢这样的一个学校，比较纯天然。Badminton Junior 其实是给我感觉比较靠近 City School 的一个学校了，因为它跟 Badminton 是在一个校区里面的。那你有机会去看到未来自己的高年级的大姐姐们长什么样，然后他们都是什么样的风采。所以 Badminton Junior 绝大多数家长去选择这个学校，是因为它对口 Badminton 是作为跳板的，除了当地的一些本地人他们选择 Badminton Junior 可能是因为离家近以外，我相信绝大多数的国际生选择 Badminton Junior 是因为它是个 feeder school， 它有对口学校。 Goldstone 呢，选择它的家长那都是非常的激进了，也是非常的 ambitious。简单来说，家长奔着 Goldstone 去，那肯定都是想着威亚的，他俩校徽都长得差不多。然后江湖传闻 Goldstone 是 Wickham Abbey 的对口小学，那这个对口比例有多少呢？其实每年差不多最多最多也就六七个，这四十多个毕业生里面有六七个能够考上这个 Wickham Abbey 威亚公学，但这个比例其实已经很高了，因为正常学校你看他的毕业生去向考进威亚也就一个两个，就是这样。所以如果你是奔着威亚公学去呢， Goldstone 可能是最对口的学校了。而 Goldstone 呢，这个学校的整体的氛围其实又是 non-selective， 它其实不是很积雪的一个环境，主要积雪的是家长。而且我们之前有一个小朋友在里面读书，当时的 house mistress 就跟我们说你要跟你们那个小朋友的爸爸说一下，让他在放假的时候不要让他再做那么多作业了，不要让他再看那么多书做那么些练习了，他已经很累了，他在学校的时候已经很累了，他回去的时候就应该玩。所以当时我们也是还挺震撼的，就是哇， Goldstone 对口威亚，老师让孩子多玩。所以这个理念就让我感觉，就是你不可能你把孩子送去 Goldstone 完全靠学校，因为它并不是一个刷题的学校，它整体的氛围也是全人教育的，也是希望小朋友更多的去把时间放在活动上，开心成长，快乐教育。 OK， 所以如果你是想全托管式，那我觉得 Hanford 可能更适合。如果你是想小朋友未来他有一个保障，那 Badminton Junior 是一类学校的代表 Feeder School。 Goldstone 虽然号称是 Wickham Abbey 的 Feeder School， 但是它不是，它只是比较有这种关联，或者说它是关系比较近，毕竟这俩学校都在 High Wickham 这个小镇上，毕竟这俩学校有千丝万缕的联系，毕竟 Wickham Abbey 的很多老师他也是 Goldstone 的Member of Board。所以怎么说呢，慎重选择，而且比较细的去看待这件事，千万不要说有这样一个想法，就是把孩子交给学校我就撒手不管了，这在小学阶段可能是不太现实的。 OK， 那我们今天的这个101问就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有不同的观点，如果大家觉得有更多你想了解的问题，也都欢迎你在留言区告诉我们。那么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